Hello，大家晚安。哎，我声音一开台就闭塞，我的感冒好像没有好，在想要不要再去看医生。可是我觉得已经那么久了，再去看医生好像没什么用哎，应该有抗药性了吧？玉成晚安，一凡晚安。天天玩，今天是仙女，没错，今天是仙女妮娜。Hello， 爸爸晚安，爸爸，你的名字已经加上彩杰的蝴蝶结了，臭爸爸，明目张胆。Hello， 冠如晚安，阿西晚安 ，Forever 晚安，阿黄晚安 ，Tomo 晚安。为了演唱会，所以穿仙女装。今天有什么演唱会？爱之外吗？哦，你说今天 Mina 个人的演唱会是不是？看一下声音状况怎么样，好不好？谢谢 Tomo 送我守护玫瑰，上次加的时候没发现，怎么样？我之前就有发现，我现在就是要计较，怎么样？逍遥晚安，艾文晚安。今天别唱歌，可以唱歌啦。我声音其实一直都这样，就是是可以唱歌状态，只是一直觉得有东西在这里。思源晚安，绿超晚安，谢谢海豚送我干杯，谢谢强纳森的气泡水。会计较母螳螂吗？母螳螂是，它是母螳螂，所以没关系。它今天会在天上守护我们的。母螳螂在天上守护我们，请转达给他我的心。我不会生气。绿超，为什么面面爸爸？面面爸爸是谁？母螳螂是面面的爸爸？什么？谢谢艾文送我干杯，谢谢伊儿送我心之光。面面爸爸会看我直播，那我讲话要小心一点。花生糖晚安 ，Hello 草莓酱，爸爸是紫萱的爸爸，萝莉狼是面面的爸爸，你们怎么都做了人父啦？谢谢草莓酱的 Love You， 趁我不注意都做别人的爸爸了，那你们有把我放在眼里吗 ？Hello 平头的抉择晚安 ，Marumo 晚安，海里的鱼晚安，面面说他的。爸爸每次都会看直播，看他的直播，所以都没有缺席。蕾蕾晚安，面爸爸还知道 Mina 台的特产是姐姐，才不是 ，Mina 台的特产是仓鼠。Hello， 谢谢企鹅送的新之冠。伊凡为什么也变滴滴网？你加入什么邪教？谢谢平头的抉择的枫叶。谢谢偶是爸爸的双手点赞，我今天有请教熊妹她的赞怎么比耶，然后她有教我。谢谢杨熊的应援棒和企鹅的口红。熊妹说谢谢博弈的心之光。熊妹说那个秘诀就是比赞的时候手指不能玩，要这样直一点，就是这里要很这个，然后手指不能太弯，要这样。有没有比较像熊妹？我今天问他，他说手指不能玩。B 七晚上好，酷洛洛晚安，谢谢伊尔送的守护玫瑰，好多玫瑰。熊妹的赞就是怪怪的。黑人问号，为什么要请教熊妹？因为这样，不然这样人家就不知道我在模仿熊妹啊！以后只要比这个赞，大家就知道是熊妹，或是这个是熊妹。谢谢 Jeff 的新之冠。我在想说，因为现在他们都放暑假了，对，团员们都放暑假，所以我在想说，暑假我想要去高雄找熊妹玩。因为之前去梦时代的时候，就是只有去吃丹丹而已，对，就是。还没有体验高雄的风俗民情，所以我想要再去一次，叫熊妹带我玩。谢谢 Jeff 的新之光，好，谢谢小千的 Love You， 要回高雄一趟了。花生糖也是高雄人。
谢谢博弈的干杯。熊妹现在很火红，那个见面会的时候，我发现熊妹人气蛮高的，就台下大家就熊妹熊妹，然后哇塞，怎么粉丝听起来比我还多？熊妹厉害耶！看到 Mina 开心，昨天不是才见过吗？哎，明天也会见面。谢谢酷洛洛的干杯，欢迎 Mina 多来，米酒也是高雄来的。Mina 惊讶的脸，到嘉义找玉成玩。哎，上次也有去嘉义，但是也是那种一日游，去吃了那个，去嘉义吃了火鸡肉饭跟那个我忘记那个叫什么东西，有汤的那个，对，就每次行程都很赶，就只有一日游而已，应该要多玩几天的。去嘉义的话，只要嘉义玩玩，那个团员在各个县市都有的好处，就是去哪里都有人可以陪伴。对对对，砂锅鱼头，对，忘记名字了。谢谢艾文送我守护玫瑰 ，Hello 性格晚安 ，Hello 台湾安全晚安。成员没有人是台南人，没关系啊，有粉丝是台南人就好啦。爸爸是台南人。谢谢 Akira 的心之冠，我今天好像很适合戴心之冠，不觉得吗？哆啦 A 梦晚安。口红今天比较重，有吗？跟昨天的一样哎。还是光线的关系。一辉一辉晚安，好久不见，谢谢憨憨的口红。哎呦，我已经口红很红了，你还送我那么多口红干嘛？今天穿姐姐的衣服，才没有，这件衣服是我的，而且这件衣服已经买好多年了，而且我还蛮常穿的耶。谢谢憨憨送我新之冠，还有谢谢性格的口红。刚刚才说到，如果去嘉义玩的话，可以找嘉义玩。哎，我在去嘉义玩的话，可以找嘉义王。我这句话好难讲哦。这个是我的衣服啦，我这件衣服应该穿了五年有了。熊妹会一直跟我说要吃阿亮香鸡排，真的、哦。好久没吃鸡排，吃鸡排很罪恶，因为怕会变胖，偶像怕会变胖。Hello， 杨雄晚安。去嘉义找嘉义，去嘉义玩找嘉义玩。我安安应该没有不分吧？谢谢太子讲的干杯。Hello， Nice Bird， 怂恿姐姐去吃好吃的。你说我家的姐姐吗？她最近肠胃不舒服，不能乱吃东西。绕口令，绕口令。熊妹每次直播都说要吃鸡排，熊妹可是熊妹她可以吃啊，熊妹太瘦了，她要吃胖一点。Hello， 夜雨苍神晚安，阿爸晚安。熊妹今天练习完还一直说想要去吃下午茶，她问我有没有推荐的，然后结果她问完我之后，她自己就拿出一家说，你看这家看起来很好吃，好想去吃哦。她自己根本就已经有口袋名单了，好不好？然后还在那边问我有没有什么推荐的。Hello， 玉安晚安。熊妹是吃货五。姐姐等等会叫了吗？如果她很痛的话就会叫。我知了安安，哪有，我哪有不分，我分得出来。去嘉义玩要找嘉义王，你看我安安有分啊。我有跟他去吗？还没有，因为他今天啊，对哦，熊妹今天下午有直播，所以他不能去。我还说要去他直播间，就是我自己忘记了。姐姐在坐月子吗？坐月子有那么痛吗？刚刚窗户突然动了一下，好可怕！没有东西，可是它突然动了一下，吓死我了。今天穿幽灵装吗？哪有？这明明就是仙女，是天使，好不好？有没有看过天使下凡？仙女下凡，到底是天使下凡还是仙女下凡？
看来我不带个，我不带个那个那个什么、啊、天使皇冠，你们是不知道。谢谢憨憨的新知冠，有没有看过天使啊？仙女下凡就是我这样。谢谢小仙的新知冠，仙鼠下凡，小翅膀呢？没看到吗？在这。哎呀，佐佐木露出来，害羞。哦，对对，今天是一家跟熊妹一起直播，都可以下凡，只是会脸着地而已。我脸肯定是没有着地的、啊，如果我脸着地的话，应该很扁。可是你看我的，我坚挺的鼻子，坚挺，老鼠的鼻子都很尖的。谢谢小倩的干杯，我是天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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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是我，忘记怎么唱，爱上天使的笑容怎么办？就让我来治愈你们啦！谢谢 Ben 送我 Kiss 啾啾，仓鼠变成自恋担当了。才没有，我还很难超越在我前面的。谢谢喜乐库玛送我 logo，Hello Belson， 鱼好晚安。天使可以喝酒吗？不可以哦，天使不可以喝酒，天使都是吃空气的。谢谢 Belson 送我枫叶。Mina 是专属天使，你是我的专属天使，哦，为我难度真，是的，我不会唱，我不会唱，是不是走音了？我忘记怎么唱了，太久了。谢谢孝贤的新之冠，哈，谢谢 Akira 的干杯。我们你们都送我干杯，哎，对耶，天使不可以喝酒，你没关系，我干杯好，然后两杯都给你们喝，好不好？天使都是吃西北风，你怎么知道天使是吃西北风？天使也可以，也可以喝东风啊，东西南，南那个北。谢谢阿当的干杯 ，Hello， 千晴晚安。可以贡献给姐姐，不行啊！我都说姐姐肠胃不舒服，她现在不能喝酒。天使打麻将吗？天使不会打麻将，天使平常的休闲娱乐就是看人世间的那个七情六欲，对，我们只是看而已。然后如果看到需要帮忙的时候呢，就会伸出援手帮助他们，可能会拜托丘比特射爱神的箭之类的。对，我们就是平常休闲就是在做这些事，每天都在好像在看剧一样。谢谢一儿送我干杯，而且麻将我还真不会打，哎、欸，我只会打线上的才会打，实体的我也好像也没摸过，我们家好像没有人会打麻将，哎、欸，因为我们是仓不是仓鼠家族，口误，我们是天鼠家族。我是从台湾国语天使家族，所以我们家的人都不会打麻将，对，不是天鼠家族。丘比特可以射滴滴吗？丘比特不用射滴滴啊，因为滴滴他原本就已经两眼都是爱心了，你们懂吗？就是那种被丘比特射到箭之后，眼睛都会变爱心，然后就会爱，见到谁就爱谁。可是滴滴的话本来就见到谁就爱谁，所以他不需要丘比特浪费他爱神的箭，你们懂吗？会帮忙滴滴吗？不会，这不在我们家的那个管辖范围内。对 ，Hello 丫丫晚安，这首歌好像不是很适合我，你们明白什么？跟着下家是什么？丘比特是连起两个人的，对啊，丘比特是连起两个人，可是滴滴本身已经牵连太多人，所以不需要。谢谢金柚的 kiss 啾啾，要帮忙爸爸，爸爸有需要帮忙吗？你需要帮忙，我可以帮你。谢谢，还有一根烟的时间，能不能给我一根烟的时间？哦，顺带一提。
天使也不会抽烟，对，天使是不抽烟的，我们都抽空气而已，抽风机，抽空气。Hello， 恰里晚安。滴滴掉到水里会救吗？等一下，掉到水里会救的那个跟天使无关嘛？那跟河里的小精灵有关吧？你们不要乱混淆好不好？嚼槟榔不行不行，我们天使是不嚼槟榔的，而且在天国也没有槟榔树，槟榔树是那个地球上面才有，而且是好像是台湾的特产，可是那个好像对大自然好像不是很好。Hello， 建成，谢谢建成送我枫叶。Hello， 人好，我是天使 Mina， 天使也不打耳洞，天使其实是没有耳洞，可是要的话可以叫丘比特拿他的剑帮我穿一个洞就可以了，对。而我目前是还没有麻烦丘比特，我跟丘比特很熟啦，住我隔壁。Hello， 月楼请晚安。诶，槟榔是水果吗？槟榔是水果，真的不像诶，因为水果感觉是要就是清凉解渴，可是槟榔的话感觉是很热，听说吃了会很热。对，我跟比特很熟，比特我住我家隔壁啊，我跟他超熟的，有什么忙需要帮忙跟我说一声，我帮你们转达就是了。马嘉玲的好朋友佐佐木要来台湾，但是 Mina 不喜欢他，我哪有不喜欢佐佐木，我超喜欢佐佐木的，我都好好照顾他。丘比特的箭头是葵瓜子，它有很多种箭啊，其实你们不要以为丘比特箭只有一款而已，它其实还有那种有葵瓜子的啊，然后还有各种造型，因为因应不同场合需求做变化，你们要有酒的也是有啦。 Hello， 谢谢黄鱼送我告白气球。那个字是做什么？那个字就是有需要的时候他会救我一命，对，但平常的话不可以随便触碰他。Hello， 鲤鱼晚安。我没有故意忽略啊，只是没有看到留言嘛。不要抓字，等下掉了会找不到。为什么会找不到？有志者事竟成。Hello， 正红晚安。刚看完演唱会哦，结束了，这么早，我以为会更晚，我以为会嗨到12点。子萱现在没有妈妈。好哦，我可以帮你找找，可是可能没有那么快。仓鼠天使国是用葵瓜子语，葵瓜子是食物啦，才不是语言。现在大家都放假，大家都放暑假，放暑假就是要赖在家里看直播吹冷气啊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天使有帮葵瓜子代言？没有没有，目前没有。想说奇怪 ，Mina 怎么一直抓那里？没有，因为刚刚有人提到佐佐木，我就想说让他出来一下。说不定下次就有了。好，下次直播期待一下。我下一次直播是什么时候？忘记了。谢谢天子奖送我新智冠。仓鼠国的国旗是葵瓜子，原则上是啦，就是那个黑白相间的条纹。今天走性感风吗？今天性感吗？这性感吗？今天是天使，今天是天使。Hello， 逸飞。明天是天使的诞辰纪念会，诞辰纪念会吗？好像也不是啊，好啦，也可以这样讲啦，但是实际上是下个月，实际上下个月。今天是公主风，也可以这样讲。Hello， 围城，围城怎么变成雅恩的萌宠了？Mina 常常吞国旗，才不会，国旗是至高无上的，怎么可以吞它，对不对？看到
佐佐木就以为是走性感风，佐佐木原来已经是性感的象征了吗？哦，原来如此，谢谢你们对我如此的，就是看重。Hello， 凯恩，晚安。还不知道接下来直播什么时候哦，还没有公布是不是？好，那你们再看那个官网，官网锁定官网的直播消息。Hello， 走道飞，晚安。明天可以参与仓鼠天使国的庆典吗？欢迎欢迎，明天跟我一起参与生日会，第一次的生日会。潘之轩是谁啊？建成要打工，什么时候？明天吗？天使不会业配。哎，金曲奖，今天是金曲奖颁奖典礼吗？今天吗？是今天？官网傻傻分不清，有吗？我刚有安安部分吗？真的，今天那现在已经搬到哪里了？好，我超喜欢金曲奖的哎，就是我还蛮关注的。说，刚刚有 SH 表演，真的，而且今年谢正廷好像，我还蛮喜欢谢正廷的，他好像也有入围，所以我很希望他可以再拿奖。现在是台语的部分，那应该最佳男歌手、女歌手还没出来。谢谢博弈的干杯。哎，塔秋不知道谢正廷，我可以等一下放他的歌。子红老师唱开场，真的还假的啊？谢正廷今天穿很帅。刚刚在看我，一开播就来看我，真的啊、哦！我好想知道现在状况是怎么样。你只知道谢振武，小明你暴露年纪了吗？谢振武是不是年比较老一辈的会知道啊？现在年轻人知不知道谢振武？但他现在还是有在做节目，我知道。Mina 的男神。我的男神是谁啊？我怎么都不知道。我的男神是那个啦，Yamapi， 山下智久是我的男神。谢振武是律师，对啊。你们可以直播金曲奖，你们跟我讲最新消息。谢振武演过麻辣教师。好像有印象，可是超久了。谢祖武厉害了，我还不知道谢祖武是谁啊。Hello， 喜乐哭嘛，男生是 Tank 吗？你是要说 Tank 吗 ？Tank 声音很好。北大山下智久谁啊？谢祖武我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是谁。谢正武是律师，对啊，我才不会搞混嘞。谢祖武是麻辣先生，等一下，谢祖武是演麻辣先生的，所以刚刚谁跟我说谢祖武的？谢徐磊，哎，你们不要乱搞混我。是徐磊，对啦，是徐伟。我要当老师，是那个开头对不对？哎，谢正武是律师。哎，你们都在混淆我。谢正武对啦，谢正武是律师，我知道啦，我才不会搞混呢。怎么可能搞混啦？谢祖武，傻傻分不清楚的。你们很坏耶 ！Hello， 小黑狗晚安。氧气人生是谢正武，我知道，氧气人生基金。立成晚安。谢祖武是我要当老师，好，我记得了，你们不要再混淆我了。然后我记得那个片尾曲是马奎尔唱的，对不对？养我一辈子，哎，突然好怀念那首歌哦！我来搜寻一下。
不是说今天要演唱会吗？怎么可以不唱歌？我来唱一下《养我一辈子》，我应该还记得怎么唱吧。对对对，像这样的爱情。好，我来找找。先暂停一下，谢谢欧斯爸爸送我干杯。老歌之夜真的变老歌之夜了，昨天说什么今天要老歌之夜，然后我还说怎么可能，不会的不会的，好老的歌，谁叫你们突然 cue 到我，明明就在说金曲奖，你们，然后我说我喜欢，我觉得还蛮喜欢谢振廷，然后你们就在那边谢振武，然后讲到谢祖武，然后变麻辣鲜师，你们是不是你们抓战犯了，有纪龙辉就出没了。Hello， 孝贤，对，我今天是仙女，可是我要唱歌了，我要换一下，我要换一下，我要换我的麦克风，麦，我的麦。Hello， 塔瓦哥，茄子晚安，我又在战犯转移，我没有战犯转移啊，我说的是事实，好不好 ？Hello， 谢谢历程的掌声鼓励，最近梁文音才唱片尾曲《初恋》，哎，初恋。初恋是什么？没有听过哎。Hello Jim， 塔瓦哥晚安。我们刚才聊到麻辣鲜师，所以我现在要唱麻辣鲜师的片尾曲。哎，麻辣鲜师的主题曲是什么啊？应该养不起 Mina 一辈子，养得起 Mina， 只要吃瓜瓜子跟喝水就好，超好养。孝贤今天挂听。为什么你跟萝莉狼一起在飞吗？是应该有歌词吧？还有广告，《初恋》是麻辣片尾曲，哎，所以这首是主题曲是不是？我搞混了。好，听，还记不记得怎么唱？哦，这前奏还不错，前奏很有青春校园的感觉。我完全不记得第一句怎么唱哎。什么时候唱啊？哦，我好像想他怎么唱。我爱的男生一贯的方式是不理不睬，不加以言辞。谈恋爱这件麻烦的事，不适合我现在的日子。每次看朋友妹妹爱的样子，总觉得好笑又有点白痴。大家都笑我太过于贴齿，不可能的事最后一定变成现实。有人那么不可一世，戴着墨镜拽拽的问我电话地址，明明是亲我却又装成王子，还不知羞耻夸口说要养我一辈子，养我一辈子，养我一辈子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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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喜欢让他养我一辈子。老歌之夜，这首真的，哎，这首多久了？我看一下多久以前的歌，2012年，哎，才7年吗？我觉得好像更久哎。谢谢库尼奥翻送我新之冠。哎，像这样的爱情。所以不是这首像这样的爱情，那首歌叫像这样的爱情吗？田中动力王晚安。我也觉得不止，最少15年，所以是后来被上传的。谢谢博弈送我守护玫瑰，所以那首歌叫养，哎，不是，像这样的爱情叫什么？哦，初恋，呵呵，那首歌叫初恋，所以也是 Makio 的，是不是？这是2000年，所以有19年，真的假的？20年哎，好久哦。这
原唱声音好像姐姐，你是有听过姐姐唱歌吗？谢谢志伟哥送我干杯和 Akira 的真情告白，陪伴整个小学电视剧，真的经典，连重播都会看。有没有人没看过？可能有比较年轻的可能没看过。谢谢低调偷看中的双手点，那谁是低调偷看中？妮娜四岁的歌，我四岁时候的歌，川岛茉树蛋，所以也同样一样是他的歌。谢谢挺中岛嘞，的玫瑰，历程没有看过，还是你从小都在看棒球，所以没有听过这首。我打初恋，看会不会找到。Hello， 志源，晚安。今天是偶像剧怀旧歌曲串烧，差不多。年纪的一半，哎，真的好巧，跟我一样，也是我年纪的一半。Mina 可以唱梁文音版初恋，梁文音版哦，但是我没有听过，还是先放原版好了。志源晚安，谢谢柳河追踪。下一首《流星雨》，哎，《流星雨》是《流星花园》的歌吗？好，来找一下《初恋》这首经典来，完全不记得怎么唱。F 四的《流星雨》，哦，那我好像知道，陪你去看《流星雨》。我最近才把《流星花园》看完，想说回味一下。因为已经有点忘记剧情是什么了，不知道弄英文还是日文，都用三国语，阿拉伯语也用。杨雄，初恋怎么唱？都睡不着，爱情好像来得太早。第一次渴望能被人拥抱，偏偏等不到，又不停幻想你对我有多么好。你不需要我对你神魂颠倒，爱情难得无法思考。第一次被寂寞逼得疯掉，偏偏躲不掉，骂自己为何专情的好无聊。要来了，像这样的爱情让我苦恼，总一个人又哭又笑，因为上帝总会听见我的祈祷。等待可以得到回报，不会再被浪费掉，而你也能被我感动得不知道如何是好。哎，后面副歌有一点抓不到拍子，太久没听这首歌了。谢谢伊尔送我应援棒，还有 Akira 的应援棒，谢谢。谢谢尊尊尊尊的掌声鼓励。太久了，真的忘记怎么唱了。最近就很念旧啊，其实我是个蛮念旧的人。以前听完这首歌就要排队洗澡了，因为看电视的时候舍不得去洗澡，对不对？而且看电视的时候一定要等广告的时候赶快冲去上厕所，然后演完播片尾曲，然后排队赶快去洗澡。再试一次，像这样的爱情让我苦恼，总一个人又哭又笑，以为上帝总会听见我的祈祷。好让等待可以得到回报，不会再被浪费掉，而你也能被我感动得不知道如何是好。有，我有跟上拍子了。怀念怀念 ，Hello 诗诗晚安。听到这首想要去洗澡了是不是？还没有，不要去洗澡，我今天播到10点半，不要那么早去洗。
对憋尿的广告，我也是，我当年也是这样。谢谢强纳森的守护玫瑰，要抢浴室。看完已经12点，哎，麻辣先吃这么晚播的吗？阿给晚安哦，我怀念的。今天真的是老歌 ，Mina key 好高，哎，我这首 key 的这首歌的 key 没错吧？我没有比较高吧？有吗？我有比较高吗？又有广告。这首歌是透露年龄的歌曲。Mina 今年是这个年纪啊，你们知道的。麻辣先生是10点，真的哦？那我以前那么晚睡吗？还是我啊，可能有看重播，知道这个首播哦，所以应该是之后有重播。姐姐在唱歌，听得到吗？流星雨哦，飞龙在天，哎，我好像知道飞龙在天呢，我好像知道飞龙在天，但飞龙在天是剧的名字还是是歌名啊？但飞龙在天我有听过，是歌名吗？我找看看，都是海波浪不是吧？飞龙在天我有印象哎，我搜看看。等一下我要擤个鼻涕，对，明示我家以前没有，等我一下哦。糟糕，感冒还没好啦，讨厌。你家病号会太多。飞龙在天的主题曲是什么啊？是台语歌吗？是台语歌吗？是台语歌哎。我放看看。哦，就是这个吗？我好像知道飞龙在天，但我没看过，是这个吗？对。我不会唱。人在江湖身不由己，我不会唱哎，对，因为我家以前看不到名士，我不会啦。里面有贾静雯，哎，贾静雯当年真的是超无人不知无人不晓。副歌我不会唱啊，副歌是什么啦？我真的不会唱这个。我不会唱，对不起，我不会唱这个啦。Mina 知道浴火凤凰吗？不知道浴火凤凰。阿给整首都会唱，暴露年纪了哈。换唱流星雨，对，我才说我最近才把流星花园就是看完。谢谢阿华华的 kiss 啾啾，可是看的时候就觉得超扯的啦，就是初中生的恋爱，就是怎么讲，就现在看会觉得吐槽点很多吧，但是小时候看的时候就会觉得哇好帅哦，就是好棒，好向往，然后长大看都觉得超不合逻辑的，就是以前很爱演那种就是嫁入豪门之类的吧，就是根本就不可能发生在现实生活的事情，可能有吧，但是我们一般常人不可能经历到，而且怎么可能那么就是所有剧里所有高富帅都爱上那个女主角，觉得剧情太扯了，觉得很想吐槽，可是还是看完了。谢谢耳机酱送我玫瑰，守护玫瑰。城里的月光我有听过，我有听过，是邓丽君的吗？谢谢 DJ One 的干杯。什么东西要18禁 ？Hello Ken， 晚安。我唱粤语歌，粤语歌其实唱《海阔天空》也很久了。一场游戏一场梦，那是王杰的，对不对？我知道，我知道。哎，许美静的，许美静哦，那她可能歌比较红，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许美静这名字我比较陌生哎。一场游戏一场梦是王杰，对不对？刚刚说那首歌叫什么？哦，城里的月光。那我先唱《流星雨》。流星雨有没有女版的啊？男生的 key 我唱不了，找姐姐一起唱屋顶。谁要唱男生的部分啊？流星雨。
找到冯提莫的版本。哇，这是我真的第一次唱。但是我不会唱前面，我可能只会唱副歌，是这个吗？试一下，试一下，看一下我低沉性感的声音。等一下。为你布置一片天空。是这个吗？志恒晚安。姐姐会不会唱唱肚子又痛？姐姐不能唱歌，她现在不能唱歌。我喝个水。今天怎么没有 BGM？ 什么的 BGM？ 有啊，现在 BGM 是流星雨，城里的月光 Tank 有唱，好，等一下放。哎，到副歌了，太低了吧这个 key， 好，我试试看。等一下，我看我可不可以唱，这有点低耶。陪你去看流星雨落在我声音有点一直分叉，我再试一下。自己身体不行啊，除非我清唱。陪你去看流星雨落在这地球上。对不起，我好像。我只会唱这一句哎。要你相信我的爱，只肯为你勇敢。你会看见幸福的所在。好，结果其实结论是我不会唱流星雨，我不会唱一句歌好，对，每一首歌都流星雨我会唱啊。陪你去看流星雨，然后就没了，一句歌后。我觉得我不要放音乐，因为这个 key 有点不对。陪你去看流星雨，糟糕，我声音感冒，声音不太好。对对对，会啊，我会唱啊，对对对，春泥也可以。姐姐唱屋顶，姐姐有在唱屋顶吗？有啊。她什么时候唱？城里的月光，好好，城里的月光。为什么你们要点那么老的歌啊？结果我放了音乐之后，发现我也只会唱一句而已。张国荣我不知道哎。城里的月光，我看看，我听听。哎呀，一直有这个广告。你们都是老人，最好是啊。金曲之夜 ，Mina 这里也要来金曲之夜，我看看我会不会唱。哎，我可以开一下我之前的那个小礼物吗？就是人气卡，开一个哈。张国荣的歌，我知道张国荣这个人，但我不知道是谁。小千很怀念你几岁？用心良苦也是歌名吗？这歌是许美静，但说真的，我对这个名字没有什么印象。张国荣是神人，应该估计也有听过他的歌，但是不太熟这个人。前面完全不会唱，这个是《夜市人生》的片尾曲，真的还假的？这首吗？啊，要来了。城里的月光把梦照亮，请温暖他心房。看透了人间聚散，能不能多点快乐片段？不太会唱哎。城里的月光把梦照亮，请守护他身旁。若有一天能重逢，让
幸福洒满整个夜晚。好了，我真的是一句歌后，我只会唱副歌一点点。谢谢伊尔送我应援棒，还有谢谢玉超的应援棒。这是许美静的歌，我刚刚也以为是邓丽君的歌哎。Hello， 赵琪晚安。邓丽君《黄昏》我不会，我难过是谁的啊 ？S Japan 啊，但 S Japan 歌我不会唱。S Japan 歌我只会想弹，我不会想唱。我想想，邓丽君我有很喜欢的歌。邓丽君啊，我只在乎你，我很喜欢。今天是既然是老歌，就来唱。这首好，这首我真的会唱。水调歌头我不会，我只在乎你很好听，我可以唱我只在乎你。经典。张国荣的我。应该我觉得我应该有听过，但是是听别人歌唱比赛翻唱的，但是我并不清楚这首歌。谢谢 Ken 的麦克风，这首我从前面都会唱，真的。我看我应该可能不看歌词。如果没有遇见你，我将会是在哪里？日子过得怎么样？人生是否要珍惜？也许认识某一人，过着平凡的日子，不知道会不会也有爱情甜如蜜。任时光匆匆流去，我只在乎你，心甘情愿感染你的气息。人生几何能够得到知己，失去生命的力量也不可惜，所以我求求你别让我离开你，直到你我不能感到一丝丝情意。这首歌很适合告白，好不好？我这么深情的唱给你们听，一句歌后唱完了整段主歌加副歌啊！掌声鼓励，掌声鼓励。以前唱那个卡拉 OK 的时候叫来宾请掌声鼓励鼓励，自带罐头音效。谢谢憨憨的告白气球。邓丽君超红，我妈妈超喜欢邓丽君。求求你别让我离开你，你们还想舍得离开吗？臭爸爸，我怎么划走？谢谢看的真情告白。我今天中午没睡，好吧，我又唱那么慢的歌。那爸，你要唱一下嗨歌嘛？谢谢强纳森的掌声鼓励。那爸爸，你要点歌吗？点嗨歌，不要睡。你们不要离开。老歌，其实老歌新唱，我觉得也是蛮，就是别有一番风味的。因为我一开始会听过这首歌，其实除了我妈妈喜欢邓丽君之外，我是听萧萧的翻唱版本，因为我蛮喜欢萧萧的，可是她后来就没有再出专辑。其实 Mina 四十岁，我是听人家翻唱啊，可恶，唱完又鼻塞了。该来首嗨歌，有什么嗨歌？摇滚乐，张雨生的《大海》，我没有，我不会，但是我知道。大海呀大海，是我生长的地方。你们说的是这首吗？枪与玫瑰，好熟悉哦，是那个吗？南拳妈妈的吗？伊娃克 maybe， 爸爸想听日文歌哦，对，这首也有日文版，不是那个大海。爱死几岁？爱死不是17岁吗？怎么知道那么老的歌啊？年纪步入了吧？这个铺路狂，谢谢夜风明月呀，干杯！枪与玫瑰不是南拳妈妈，那是谁啊？是你是说英文歌的那个吗？英文歌的那个吗？
眉飞色舞。哦哦，英文的那个我知道。哎，那南拳妈妈是不是也有一首很类似的？Endless Rain， 我不会唱的。主播好奇怪，粉丝才奇怪，这些铺路狂。Guns N' Roses 我不会唱哎，我想要吸鼻涕，等我一下下。对不起，今天收音很好。哎呀，讨厌！南拳妈妈是别首歌，《七彩霓虹灯》呢。真吧真吧，七彩霓虹灯，嘿，我只知道这样，这是一句歌喉。谢谢新天，你不送我卫生纸。爸爸不要录这个啦，真是的。尬掐，我知道。倒定来嘎掐，倒定来嘎掐，一句歌吼。下雨天了怎么办？哦，我喜欢下雨天呢，可是我现在声音可能没办法唱，因为我感冒没好。七彩的微风，珍珠美人鱼吗？碧琪，你有看珍珠美人鱼吗？男生也会看珍珠美人鱼的吗？七彩的微风，侧着脸轻轻吹拂，然后你们坏人都要。头痛。Mina 今天适合唱 Let It Go， 我也可以啊。Let It Go， Let It Go。好，一句歌后，一句结束了。谢谢一辉的干杯。A whole new world。一句歌后，一个人想着一个人，一个人想着一个人。这首好像可以唱哎，但这首不算老歌。爱你一万年，刚刚叫你点歌好吗？可是因为今天本来没有预计要练要唱日文歌嘛，我怕我日文歌唱错哎。Maybe maybe， 一句歌吼只会唱一句。珍珠美人鱼的所有歌都会唱，太厉害了吧！你们都是忠实观众。你怎么舍得我难过，在我最需要你的时候，没有说一句话就走，最爱你的人是我。你怎么舍得我难过，为你付出了这么多，你却没有感动过。走心了走心了。这首歌是什么啊？这首歌是什么啊？超老的，我爸爸很喜欢放这个歌哎，但我不知道是谁的歌，我不知道是谁的歌。谢谢玉超的掌声鼓励，控制一点，明天会没声音，明天吃一点那个什么喉糖好了。这首歌对啊，就是在说你们啊，我付出这么多，你们都不感动。哎，这首是黄品源，真的假的？十分钟的恋爱好像知道，关于我们好像。不会，居然会，超老，对不对？听这声音不难过，有啊，我的表情很难过哎。死了，死了都要爱，走音了啦。对面的女孩，我知道任贤齐的，对不对？对面的女孩喝羊奶，好健康，好可爱。我也想请妈咪去买，请不要假装不理不睬。苹果多酚让身体健康，卡擦卡你奶奶，我喜欢。在原配。哎，你们没有听过这首歌吗？这是以前广告的歌啦。对，这是广告版。突袭叶片，我有打马赛克。这是羊奶版的，对面女孩看过来。对面的女孩喝羊奶，好健康，好可爱。喝羊奶有益身心健康哦。好宝宝们，早上还记得喝羊奶。台湾有吗？有啦，是台湾的啊。我以前是电视儿童嘛。
其实我还好，我姐姐比我还电视儿童，我真的还好，没有看过，现在知道，对啊，是台湾的。玉超眼睛也长的 ，Hello， 四维狐，干毛又思思，现在还是有啊。杨乃文的镜子呢？不会呢 ，Mina 可以报金曲奖第30几届吗？我可以报第一届吗？老歌的逆光，哎，好啊，可以唱逆光。如果中文歌的话，我可以唱逆光。来搜寻一下逆光哦。分手快乐要这么悲吗？今天谢谢戒指的新之冠镜子，我没有听过哎。好，我唱一下逆光好了。其实我不太有印象孙燕姿版本，因为我之前是看创造101的版本，所以我不太知道孙燕姿版本是不是这样。逆光不够老，迷逆光，迷逆迷逆光。哦，听海可以，等一下可以唱听海。好，我一直害怕有答案，也许爱静静在风里倒转，离开释怀很短暂又重来，有时候自问自答，要困难把我们击散，我责备自己那么不勇敢，遗憾没有到达，拥抱过还是害怕，用力推开你我依然留下，有一束光那瞬间是什么透露刺眼，你的视线是亮剑，为什么舍不得熄灭？我逆着光，且看见。那是泪光，那力量，我不想再去抵挡。面对希望，逆着光，感觉爱存在的地方，一直就在我身旁。我会一直想要唱那个，就是创造101的那个版本欸，那个版本听起来比较激昂一点，听原版有点不习惯，好抒情哦。谢谢玉超的应援棒，花心，谁花心？谁花心？是不是爸爸花心爸爸？谢谢企鹅的应援棒，还有黄鱼的掌声鼓励，谢谢 DJ One 的干杯。说好的一句，但这首我很喜欢呢、欸，让我多唱一句嘛。谢谢 B 七的应援棒啊 ，Akira 的应援棒。白天不懂夜的黑，白天不懂夜的黑，这是泛泛的吗 ？Don't stop, don't stop， 我知道，我知道。爸爸花心，你看你的名字，哼。谢谢小叮当的应援棒，周华健的花心。我不会唱哎、欸，痴心绝对，痴心绝对我也不会。给我一句歌词我可能会，但是跟我讲痴心绝对我不会。给歌词我可以。爸爸是吴国孝贤，你不是要过来听？你干嘛突然说帮他说话？哦，白天不懂夜的黑是那英的。刚刚说要唱听海，来唱一下听海好了。听海原曲是谁的？是张惠妹的、哦。对，我在施压爸爸，张惠妹的，好好好。那我来放听海，怎么办？这段唱到激昂啊，不舍得卡歌。是谅解，为什么舍不得熄灭？我已经有麦了，然后我还会想要有麦。小圈也要施压，你这个滴滴王，听海。那是泪光，那力量，我不想再去抵挡。面对希望，逆着光，感觉爱存在的地方。
应该我要结束，这样有个完美的开始，完美的结束，好不好？好了，我要放听海。今天要老歌，刚刚有人说逆光不够老，其实逆光老吧，只是有人翻唱过，所以你们觉得比较新。Hello， 主播就是这晚安。Hello， 天赋的晚安，谢谢玉超的掌声鼓励。最佳作词人李宗盛，李宗盛大哥真的厉害了。听海，爱笑的眼睛，好啊，谢谢轩轩的风追踪。今天是老歌之夜，对，其实我会唱年轻人的歌，好吧。以前的歌前奏都听得好，就是抒情。谢谢主播就是最能玫瑰。沙头吗？沙头晚安。Hello， 以晨的小柚子晚安。前奏好长。写信告诉我，今天还是什么颜色？夜夜陪着你的海，心情又如何？灰色是不想说，蓝色是犹豫。我不会唱主歌，救命啊！谢谢夜风明月的星之冠。好，再挑战一下第二段。写信告诉我，今夜你想要梦什么？梦里外的我是否都让你无从选择？我就这一颗心，整夜都闭不了眼睛。为何你明明动了情，却又不靠近？来喽，听海哭的声音，叹息着谁又被伤了心，却还不清醒。一定不是我，至少我很冷静。可是泪水，就连泪水也都不相信。这太浮夸了，好正常。听海哭的声音，这片海未免也太动情，被祈祷天明。写封信给我，就当最后约定，说你在离开我的时候是怎样的心情。哎，不行啦，张惠妹唱功太强了，她那个尾音我已经结束，然后她还在拉尾音，哎，太厉害了，没办法。十分满分十分，对不对？谢谢阿当，谢谢果冻九号的掌声鼓励。唱那么走心，当然我是唱句句要唱入你们心，唱给你们听。其实这个歌路不太适合我，太悲了。十分满分十分，这个唱法我可以震惊的唱吗？我可以震惊唱，我只觉得这歌路不适合我，想说我浮夸一点好了，这样子变我自己的歌路。谢谢玉超的掌声鼓励。表情浮夸比较能进入歌曲情绪，对吗？其实唱歌就是这样子啊，一开始先浮夸一点嘛，然后最后，你熟悉那歌曲之后就不需要这么浮夸。谢谢历程的掌声鼓励。这首是中部经典，我好像知道，哎，二十年前年轻人唱的，现在年轻人也在唱听海，老歌经典啊。我好像知道，哎，台中是不是有就是什么是观光的那个歌吗？然后把一些老歌唱红，是不是？我好像知道。很好奇接下来歌，都是你们在点歌啊。镇蓝居不会耶。KTV 霸榜的歌都不变啊，对啊，其实很多老歌现在在 KTV 热门点播还是常常出现。其实就连我跟同学去唱 KTV， 我们也会，我们
点的歌，我们以为很新，其实根本就是老歌，就是比如说，我也不知道哎、欸、，SHE 的歌我们还是会点啊，就是很久的歌，还有什么张韶涵啊什么，就是其实我们都听很久以前的歌，但是每次听都还是很喜欢，就连爱你也是每次都必点，可是爱你其实也已经是好像是2012年的歌吗？我忘记，反正也是蛮久的歌。一样的月光是徐佳莹的吗？讨厌，讨厌，一直鼻塞。那时期的歌很用心，对，那时期的歌很用心，所以我表情也必须浮夸一点，才能够表现出那个情感。但是我即使这样，还是张惠妹没有办法到达她那么厉害的情感。对，仓鼠王去嘉义玩，找要找嘉义王。Hello， 嘉义王，好想见你，好想见你，是西野加奈的吗？洋葱，洋葱其实算老歌吗？洋葱我会唱啊。还有什么老歌？刚刚好像有讲别首老歌。洋葱吗？我今天一直唱那么悲的歌哦。隐形的翅膀可能比较适合我。新不了情，可以可以。新不了情好像蛮久的。那先唱个新不了情。洋葱，等一下。新不了情是万芳的，对不对？而且新不了情没有感觉那么旧，因为之前星光大道已经有成员把它唱红了。用皮卡丘腔唱，你们想要听我用皮卡丘腔唱？真的震惊！我很想爱他，是 Twins 的，对不对？外套没有听过，说爱你啊？对，刚刚有人点九令的歌，好，等一下要记得九令的歌，老歌太多了。新不了情唱一点点。其实我好像对原版没什么印象。什么哪一首我不会？秋蝉我不会、欸。倦了，泪也干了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前面太低，我低不下去。情难舍难了，曾经拥有。天荒地老，已不见你。等一下，让我抓一下 key 好不好？第二段再一次。key 太低了。这一份情，永远难了。原来是还能再度拥抱，爱一个人。如何厮守到老，怎样面对一切，我不知道。回忆过去，痛苦的相思忘不了，为何你还来拨动我心跳？爱你怎么能了，今夜的你太明了，也难了，情难了。演技才不是演技，我都是真情真意，要真感情在唱的，不是演的好不好？不是演的，都是真感情，好不好？差点拨动我的心跳，拨动我心跳，我很想要这样拨动，可是我觉得太多了。谢谢玉超的应援版，应援棒。表情不够纠结是不是？好，我可以再试试纠结一点。等一下副歌，谢谢汉汉的真情告白。一榜被感动到，你看有人被感动到啦。梦醒时分，我知道陈淑桦的，我喜欢，我喜欢。那梦醒时分，哎，我等一下有歌没唱到，你们提醒我一下。有故事的仓鼠，对啊，其实我算是一个有故事的老鼠，但是故事不见得发生在我自己身上。虽然我觉得我自己身上的故事是蛮多的，但是我看剧吧，看剧的故事我会自己感同身受，然后就觉得好像是自己发生一样。忠孝东路走九遍，我会一句歌吼，忠孝东路走九遍，好像 key 不对，我不知道怎么唱了。
Mina 会不会是下一个 Lulu？ 为什么是 Lulu 啊？蜜大腿之歌吗？你很喜欢那个爱你怎么能了？我再试一次。回忆过去，痛苦的相思忘不了，为何你还来拨动我心跳？爱你怎么不了？今夜的你应该明了，雨难了，情难了。太悲了，太悲了。其实杨宗纬的版本更悲哎，好不好？哦，是很好的艺人主持人，希望希望，我也希望我以后可以成为很棒的主持人，但是口条这方面都要多多训练。越来越浮夸，因为不是，这不是越来越浮夸，这是因为到了 B 段情感会更浓厚。通常 A 段就是慢慢，你知道，情感就是那种起承转合吧，前面情绪是淡淡的，然后到第二段情感慢慢慢慢加重，然后最后一段副歌会整个情绪爆开来。对， Lulu 是谐星？哪有，不是好不好，不能这样说 Lulu， 她是女神。爱的箴言，我不会唱爱的箴言，那我知道罗大佑。如果你也听说张惠妹，对不对？谢谢怀怀的守护玫瑰，谢谢阿华华的应援棒。好，刚刚说要唱梦醒时分，我先陈淑华的嘛。其实这首我会听，我也是看，我是看华人星光大道，我有听关诗敏有唱过，然后我就找了这首歌，然后我觉得很好听耶。用皮卡丘唱有点甜，好像好啊，有点甜我好像有唱过。我要喝水。自嗨里有很多你说你等一下，他进歌的太突然了，前奏很长找不到，我找不到进歌点。你说你爱了不该爱的人，你的心中满是伤痕。你说你犯了不该犯的错，心中满是悔恨。你说你尝尽了生活的苦，找不到可以相信的人。你说你感到万分沮丧，甚至开始怀疑人生。早知道伤心总是难免的，你又何苦一往情深？因为爱情总是难舍难分，何必在意那一点点温存。要知道伤心总是难免的，在每一个梦醒时分。有些事情你现在不必问，有些人你永远不必等。有些人你永远不必等，你还在等什么呢？潘之怡，今天就是老歌金曲嘛，谢谢阿华华的应援棒。走错台，今天就是老歌，但老歌也是很好啊，就是久久听一次，然后老歌新唱也是有不同的感觉嘛。明天要参加生日会，明天 Mina 不会唱老歌，生日会不会有老歌，就今天，仅限今天。今天人家金曲奖在颁奖，我们就来老歌回顾。Mina 是心智是六岁还是十八岁？其实是四十岁。明天可以准备名牌。谢谢嘉阳送的看好你哟。早很难抓到那个进歌的牌。Hello， 杨姐，你没有走错台。Happy birthday， 哈哈哈嘿嘿嘿，我就以我个人欣赏吧，我的老灰。Hello， 你哥，天黑黑，我知道是孙燕姿的，对不对？但是我最 T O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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对，明天没有直播，下次直播要看官网，因为我也忘记了。谢谢你哥送我麦克风，最近太忙忘记名牌，没关系，玉成你带个三明治我就知道是你了。我怀念的，你们很喜欢孙燕姿的歌哎。Hello 北极星晚安，今天在老歌金曲。孙燕姿，嗯，哎呦，刚刚还有什么歌没有唱到啊？梦醒时分，对，梦醒时分唱了。好，那唱一下我怀念的。孙燕姿，我姐姐以前很喜欢，但我自己个人听比较少，所以有点可能不是很会唱。梁山伯与祝英台是卓文萱的吗？是卓文萱的吗？主歌我好像不太熟哎、欸。两只恋人没有听过。许美静，哎，我刚刚有唱一首也是许美静的歌，对不对？黄梅调，我不会耶。好，我唱看看。想问为什么我不再是你的快乐，可是为什么却苦笑说我都懂了。自尊常常将人拖着，把爱兜兜曲折，假装了解是怕真相太赤裸裸，狼狈比失去难受。我怀念的是无话不说，我怀念的是一起做梦，我怀念的是争吵以后还是想要爱你的冲动。我记得那年生日，也记得那一首歌，记得那片星空，最近的右手，最暖的胸口，谁记得？谁忘了？后面有一点不熟。四十，人生四十，哎，三十而立，四十而不惑。我现在已经不觉得疑惑了，好不好？哎，谢谢杨杰刚刚送我爱心，我有看到，但来不及截图。谢谢杨杰的双手点赞，熊妹的点赞是这样，不可以伸，要伸的直一点，不可以弯。谢谢杨杰的口红。为什么品涵的本质是小帅哥？我怀念的是无话不说，我怀念的是一起做梦，我怀念的是争吵以后还是想要爱你的冲动。我记得那年生日，也记得那一首歌，记得那片星空，最近的右手，最暖的胸口，谁忘了？沿海地带，我会唱沿海地带。我现在就是看到什么我就唱了，然后如果没有唱到的话，可以下次再来一次金曲之夜。唱不完。Hello 玉祥晚安，谢谢观众的双手点赞。林志炫《凤凰花开的路口》，我知道这首歌，但我不会唱。一辉，一辉不要这么，我还没有要关。大海我不会。啊，蔡依林刚刚一直说要唱蔡依林的《说爱你》，可以，《说爱你》可以。蔡依林，我要记得蔡依林，蔡依林。谢谢北极星的干杯。开始怀疑妮娜的年龄，4岁。听妮娜唱歌是享受，老歌也是种享受，对吧？香蕉歌太新了。谢谢北极星的守护玫瑰。你们都喜欢老歌，所以你们都有年轻的外表，下有一个苍老的心。苍老的苍，仓鼠的仓。
老哥那一听啊，行为是六岁还是四十岁？给你们猜啊。好，那我来找个沿海地带，还蛮喜欢弦子的。我喜欢弦子，下次有机会唱弦子其他的歌，我之前蛮喜欢他的。要留声音给明天，别担心，明天一定会元气满满出现的。明天的生日会，米娜下次挑战粤语老歌，好，我可以。田中豆粒王可以给我一些歌单吗？还年轻，心情还不定，这是什么歌？好，沿海地带。然后等一下唱完唱蔡依林的。邓丽君的有啊，我刚刚有唱过邓丽君的《我只在乎你》。我想说每个歌手的都选个一首来唱。何日君再来，我会唱。今宵离别后，何日君再来？一句就是唱得很差，要整首歌才能放感情唱。哈哈，今天的歌都没听过，骗人骗人，不要骗人。那不然你点一首吧。Hello 阿志，晚安。几份伤心几份痴，不知道哎。空荡荡的月台，如秋微凉的海，微风把脚下的树叶都吹开，火车就要出发，催促我快离开，我的心已超载。你不了解的爱，当失望逐渐将一切都掩埋，没想到害怕跟真实存在。在沿海地带放逐我的爱，孤单也很精彩，我相信我们都有该去的未来，不该在原地徘徊。有点抓不到结尾什么时候，怎么办？每首都听过，每首都听过，很棒啊，我们一起回味回味金曲，这些都是金曲。Hello， 亚马逊丛林，好心分手哦。好啊，我先截个图。我难过，我难过是，我难过是5566的吗？我难过，我不会，对不起。曲调有点催眠，好好，赶快换个蔡依林，刚才说要唱蔡依林的。换个嗨一点的歌，蔡依林的歌，我以前小时候超喜欢蔡依林的欸，要唱什么歌好？我难过是5566的，我要练一下好不好？我难过好，我练练。孤单北半球，我知道是林依晨的，对不对？谢谢爸爸送我干杯，爸爸没有睡着，说爱你。哪一首比较嗨？我下次练。只对你有感觉，我知道。蔡依林的歌太多经典了，怎么办？不知道唱哪一首。说爱你嘛，好，说爱你比较多人讲，其他之后也可以唱。说爱你，哇，蔡依林的歌太多了，一时找不到。找到了，布拉格广场我也超喜欢，我小时候一定会唱。然后布拉格广场还有一段那个 rap， 我下次可以念。小朋友的 rap， 晚安曲。我的世界变得奇妙，更难以言喻，还以为是从天而降的梦境，直到确定手的温度来自你心里。这一刻我终于勇敢说爱你，一开始我只顾着看你，装作不经意，心却飘过去，还窃喜你。
没发现我躲在角落，忙着快乐，忙着感动，从彼此陌生到熟悉，是我们从没想过真爱，到现在不敢期待。要证明自己，曾被你想起 ，really， 我胡思乱想，就从今天起 ，I wish， 像一个陷阱，却从未犹豫相信，你真的愿意，就请给我惊喜。关于爱情，过去没有理想的结局，那天起，却颠覆了自己逻辑，我的怀疑。超喜欢这首，哎，我小时候最喜欢的蔡依林的一首应该是《说爱你》，应该是，因为我喜欢她前面那个有点饶舌，其实不是饶舌，就是快嘴的部分。我从小就很喜欢 hip hop 这种感觉。对，这首歌有鬼故事，真的还假的？不要告诉我。谢谢小叮当的聚光灯下打 call， 所以这段我还蛮熟的。真的，这首歌抖音有翻红。我是快嘴咪娜，谢谢李冠。咪娜，嗨，大家耳朵得糖尿病有很甜吗？好，谢谢田中动力网的歌单，我会练练。金曲这个可以再做第二集，我觉得金曲唱不完，太棒了，就是真的种种怀念。这首歌有一段反过来播的奇怪声音，可是为什么要反过来播？不要摧毁我的童年好不好？我还是很喜欢这首。谢谢小叮当打 call， 还有阿凯的应援棒。谢谢新之管 U87J3RU。周杰伦写的歌，周杰伦很会写歌。还有谢谢建筑的新之冠，说爱你是你认识蔡依林的第一首歌，不知道是不是也是我的第一首。谢谢子阳的干杯，蔡依林很多很多好歌哎，之后可以慢慢唱，对，唱不完。谢谢子阳的干杯，有一首歌的 MV 的窗户自己关起来。MV 的窗户自己关起来，哪一首歌啊？老歌又 rap 不快乐崇拜吗？快乐崇拜我之前有唱过，哎，我之前有唱过啊。倒带也很好听。对，九零是一个世代，他是没有人能够超越他。哎，对，今天还没有唱王心凌跟张韶涵，以前名字有零的都很厉害。王心凌、蔡依林、杨丞琳。三菱就是我超爱三菱，没有在业配那个汽车哦。蔡依林的歌之后可以慢慢唱，但今天唱过一首她歌了，所以我很想要继续唱她的别首歌。但是对，有王心凌的粉丝在敲碗，所以我要唱一下王心凌。王心凌什么歌啊？哦，还有张韶涵也还没唱。也有很多张韶涵的粉丝，这套路很深。爱你跟当你，好像爱你是王心凌走红的那一首歌，对不对？暧昧，哦，暧昧好棒哦，超喜欢。唱个王心凌好了，唱歌都能业配，妮妮。哎，我有没有？我是不是有唱过《爱你》啊？我有唱过《爱你》吗？王心凌的《爱你》，前面有 rap， 王少伟唱的，对不对？那算 rap 吗？有有 ，Cindy，What's wrong with me？ 有有 ，Cindy baby，What's wrong with me？Cindy，Give me your love，All the time。3:26，Let me see, let me see, so many lucy。前面很难，前面我没有唱过。如果你突然打了个喷嚏，那一定是我在想你。如果半夜被手机吵醒，啊，那是因为我关心。常常想你说的话是不是别有用心？
很想相信，却又忍不住怀疑，在你的心里，我是否就是唯一？爱就是要我惩罚着你。Oh baby， 情话多说一点，想我就多看一眼，大声大一点点，让我能真的看见。Oh， 白少说一点，想陪你不止一天，多一天，让我心甘情愿爱你。其实我之前好像有唱过这首诶，好像有唱过，唱到一半的时候觉得好像有唱过。谢谢玉超的应援棒。得糖尿病了，太快了。王心凌还有很多好歌，王心凌，仓鼠适合王心凌的歌吗？好，还有那今天好，隐形的翅膀，张韶涵，张韶涵歌不可以不唱。糟糕，杨丞琳歌可能唱不到，时间差不多，我只能再唱一首。三天三夜，我现在唱完，我明天就没声音了。三天三夜，谢谢玉超送我应援棒。我以前第一次在班上同学面前表演唱歌，就是唱《隐形的翅膀》，所以这首歌对我来说也蛮有特别的意义。对不起，要卡歌，爱你很好听。哦，我今天声音不知道有没有唱不上去。再喝一下水，大家唱不上去就好像，对，有关台的感觉。唱完这首来念榜好了，下次要提醒我唱杨丞琳哦。每一次都在徘徊孤单中坚强，每一次就算很受伤也不闪泪光。我知道我一直有扇隐形的翅膀，带我飞，飞过绝望，不去想他们拥有美丽的太阳。我看见每天的夕阳也会有变化，我知道我一直有双隐形的翅膀，带我飞，给我希望。我终于看到所有梦想都开花，最初的年轻歌声多嘹亮。我终于翱翔，用心凝望，不害怕哪里会有风就飞多远吧。好，我要来念排行了。这首歌做关台歌吧，爸爸要睡着，这首很适合睡觉，对不对？听着我的声音入眠。然后明天生日会见哦，谢谢北极星的掌声鼓励，谢谢鸭虎鸡的掌声鼓励，谢谢海豚的应援棒，睡着还能打字。黄鱼明天见。等一下哦，我的手机，我要念排名，我要念排名。带我飞，带我飞。好，我来念排名，我来念排名。好慢啊！今天的第十三名是企鹅，谢谢企鹅，谢谢小叮当应援棒。第十二名是小叮当，然后十一名是平头的
抉择。第十名是志伟，谢谢志伟。第九名是阿巴，谢谢阿巴。第八名是玉超，谢谢玉超。第七名是阿基拉，谢谢阿基拉。第六名是伊尔，谢谢伊尔。先晚上好。第五名是尼哥，谢谢尼哥。第四名是黄鱼，谢谢黄鱼，黄鱼明天见。第三名是杨杰，谢谢杨杰，杨杰第三名耶。第二名是 Ken， 谢谢 Ken。第一名是汉汉，谢谢汉汉汉，第一次拿第一名。然后好，真的很谢谢大家今天来看直播，大家明天生日会见吧。然后如果不行的话，下礼拜直播见。那我来跟大家说晚安咯，弄个北加丘的特效跟大家 say goodbye 吧，大家晚安，哈哈，明天见，企鹅拜拜，海豚拜拜，小千拜拜，陆婷晚安，阿志晚安，杨兄晚安，小叮当晚安，太子鸟拜拜，四维湖明天见，一凡晚安，欧亚斯米，玉成明天见，悠悠皮卡丘打喷嚏，尼哥晚安，阿华华晚安 ，CKUMK 晚安，慧香晚安，完了我要没声音了，比奇晚安，一辉晚安，强纳森晚安哦，阿文晚安，新鲜柠檬晚安，爸爸晚安，我要思密拉塞，强生晚安，阿基拉晚安，阿给晚安 ，Jeff 晚安，好，希望明天。声音 OK， 看晚安，明天见哦，大家明天见，晚安，谢谢阿丹晚安，果冻九号晚安，玉超晚安，大家拜拜喽，小明晚安，茄子晚安，田中洛丽王晚安。